古代死囚吃断头饭时为何会放一块腥臭的生肉，别小瞧它，有大用。大家好，欢迎您关注一顶说，世界太拥挤，心里太空虚，城市的喧闹始终不属于自己，想到你心里就会充实。愿订阅顶书的朋友幸福平安，快乐每一天。新来的宝贝们，没点关注的请点一下关注，点关注不迷路，喜欢的请给顶书双击订阅哦，感谢了。接下来顶书也会好好努力，请大家双击订阅，谢谢。好人一生平安。古代刑罚那叫一个层出不穷，各种残忍的手段简直闻所未闻。不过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一些太血腥的刑罚也就被淘汰了。无论是过去还是现在，最严重的刑罚就是死刑。死刑的实施方式有很多种，中国古代最常见的就是砍头。为了体现人道主义，行刑前犯人还可以吃一顿丰盛的食物。但是在丰盛的菜肴里，一块盖在白米饭上的生肉显得格格不入。古代的平民百姓或许经常食不果腹，但对这种腥臭的生肉估计也没什么兴趣。既然不是用来吃的，为什么偏要加上那块生肉呢？既然是给死刑犯吃的，会不会是为了惩罚？可是不要忘了，这个人将要被问斩，一块生肉又能给人造成多大的心理压力呢？要不然就是狱卒为了捞油水，故意给犯人吃生肉。可一个人就算再贪婪，也不可能会去和将死之人抢饭，何况是在迷信的古代。说起迷信，就是断头饭必备的生肉的原因之一。相传啊，人一死魂魄会到孟婆那里领一碗孟婆汤，忘却往事才能重新投胎做人。想要孟婆汤必须过奈何桥。关于孟婆桥的描写是，良犬饥宁饿，蝇吠何金，不容人过。也就是说，这座桥上有孟婆养的四只恶犬，要是普通人通过，恶犬不会阻拦，一旦嗅到恶魂的味道，这四只恶犬就会一拥而上，把坏人的灵魂撕碎，使其永世不得入轮回。死刑犯想都不用想，肯定是属于后者。对于恶犬的虎视眈眈，人们也有自己的办法，就是那块生肉了，断头饭了的生肉不是给人吃的，而是让犯人死后带走。当恶犬要来咬魂时，死刑犯扔出这块肉，转移对方的注意力，趁恶犬抢肉的机会，魂魄就能顺利通过奈何桥前往下一世。如此说来，这块突兀的肉作用可不是一般大，毕竟它决定了一个人的下一世。不管传说真假，在犯人生命的最后一刻也算是一种莫大的安慰。久而久之，断头饭上盖一块生肉成为一个传统，不用罪犯提醒，做断头饭的人都会细心地准备好一块微不足道的肉，正是中华人的思想体现。一个被判处死刑的人，不说罪大恶极，至少是危害社会。就是这样一个本该受万人唾弃的人，在他生命的最后一刻，人们依旧愿意给他祝福，希望他能顺利地走向光明。当然，断头饭也能完美地体现这一点。而且关于给死刑犯准备丰富的最后一餐，在中国有上千年的历史，这顿特殊的饭背后究竟隐藏着什么故事？断头饭的历史要从战国时期的楚庄王说起。在此之前，根本就没人去管一个死刑犯的心理问题。战国是一个混乱的时代，各国之间战乱不断，战争有胜就有败，胜利的国家自然欢喜，要是不幸败战还成了俘虏，那可就惨了。说实话，战俘虽然手上沾满鲜血，本身却并没有错，他们不过是保卫自己的国家罢了。但于敌国而言，这些人侵犯了他们的利益，恨不得除之而后快，成为战俘，下场大概率是被杀。楚庄王看着一大片将要被处决的人，内心的不忍油然而生。于是楚庄王说，他们都是勇敢的，在死前不妨再让他们再吃一顿饱饭。这个提议得到众人的支持，那些吃上最后一顿好酒好肉的战俘无不面露感激。楚庄王是一个仁慈的君主，此时又给他带来了更多的追随者。给犯人吃断头饭的做法引得各国纷纷效仿，这个行为一来可以彰显自己的仁慈，
二来也能给犯人一个安慰。况且于一个君主而言，成本并不算高。在宋朝时，一顿断头饭成本近5000文，可供平常人家生活8日。那时候的5000文钱相当于现在1200元，可谓豪华的大餐了。可要是放在国家面前，连九牛一毛都算不上。但是这样一个举动带来的成效还是很高的，君王没有不做的道理。当然，和断头饭如影随形的生肉片也有着异曲同工之妙。一片不怎么新鲜的肉，不是断头饭中强制规定的，做饭的人却不嫌麻烦，给每一个罪犯都安排上了。狱卒是很普通的人，最不起眼的人也能心怀悲悯。都说人之将死，其言也善。不管以前多么穷凶极恶的人，面对给他送来断头饭的狱卒，不免感动。狱卒放下精心准备的饭菜，叹一口气，吃吧，吃完该上路了。面对死亡的结局，没有哪个人有心情去享受饭菜的美味。这个时候，腥臭的生肉味闯入犯罪者的鼻腔，回过神来的瞬间，他们或许能感到一丝慰藉。对呀，假如传说是真的，那么人头落地的同时，他们带着那块肉走向奈何桥，走向光明的新生命。也许他们的内心在想，来生定不要重蹈覆辙了。无形之中，一块肉给了死者一个改过自新的机会，死前一刻连恶魂都得到了救赎。这些只是生肉连带的作用，可能做事的人都没想到，一块没人要的烂肉可以发挥如此大的作用。他们那时只当是顺手一放，因为这是连皇帝都默许的。要是皇帝禁止狱卒在断头饭里贩生肉，那就是再怎么善良的狱卒也不敢干。可是历代不缺乏小心眼的皇帝，说不定为了让哪个得罪自己的犯人走得不安生，皇帝就下令废除断头饭上给一块相当于奈何桥通行证的生肉，甚至把断头饭也撤了。事实证明，无论是断头饭还是通行证，都长长久久被传承下来了，而且至今仍被沿用。一顿断头饭在发挥着什么样的作用才能流传百世？轻轻放在罪犯手中的肉片，其中所包含的真心是毋庸置疑的。中国人从来是怀着你好我好大家好的心态，就算是对于一个将死的死刑犯，也是心怀祝福的。那些送走死刑犯的人难免心怀不忍，在放下那片肉时，他们宁愿相信奈何桥是存在的，因为这样灵魂就可以和前世的罪孽做一个了断，然后选择一个焕然一新的未来。一块生肉是来自于陌生人最诚挚的祝福，何尝不是对罪犯千疮百孔的心灵进行一次神圣的净化？知错能改，善莫大焉。死刑犯没有改过的机会，但能在临死前意识到自己的错误，也算是另一种形式上完全发挥了刑法的意义。祝福的对象是死者，但是生人才是最重要的。对于统治者而言，每一个行为背后都有着惊人的力量，哪怕只是一份微不足道的断头饭和一块不起眼的生肉。要知道，能被处以死刑的都是造成不可挽回错误的大恶人，当然部分皇权斗争的牺牲品除外。死刑原本就是一种警示，做给生人看的，目的就是告诉天下人，谁要是知法犯法，下场一定是死。砍头的行刑是在闹市区进行的，刑斩台下面更是围满观众，对于死刑犯是手起刀落的一瞬就能结束一生。可是一地的鲜血和猩红的砍头刀，可是能给台下的人留下一辈子的阴影，恐怕今后那些人想起断头饭都要起鸡皮疙瘩。断头饭是死的象征，要是突然有一天一个人突然就不长眼了，想去干点什么自找死路的事情，这时砍头的画面一闪而过，接着有人跑来很好心地告诉他，别怕，尽管干，听说监狱会给你准备最好吃的饭菜，还会给你准备带去地府的份。听到这种话的人不下破胆才怪，哪还会寻思着干坏事？古代断头饭和生肉的故事人尽皆知，可见舆论宣传的威力，一片生肉能制服大部分人的内心，简直就是神效。这片肉就和它原本携带的腥臭味一样，让人望而止步，
一种死亡的味道啊，相信没有哪个人会喜欢的。这般，减少犯罪、安定社会的目的不就轻轻松松达到了？统治的手段千千万万，生肉片也能是其中之一。人都是先易后难的，一块烂肉能办到的事情，何必大动干戈？所以给死刑犯准备一块不知道有没有用的生肉，能达成理想效果，统治者喜闻乐见。无论多么渺小的东西，放在正确的位置，多有不可替代的作用。例如一块恶臭的生肉，对于即将上刑场的死刑犯而言，那就是往生的希望。对于平常人来说，相当于一道底线，不触碰底线就能安安稳稳过完一辈子。对此大家觉得是怎么样的呢？快来评论区一起留言和顶叔讨论吧。最后的最后，亲戚朋友们别忘了双击加关注，爱你们哦。